据报道，12月10日，富商刘銮雄过去情史无数，和女星关之琳、李嘉欣、蔡少芬等人都传过绯闻。上月，刘銮雄罕见登报宣布与1号女友吕丽君分手。10日稍早些时候，港媒则报刘銮雄已在自家豪宅跟2号女友甘比签字结婚。对此，蔡少芬傍晚跟老公张晋出席活动，听到关键字刘銮雄，原先笑盈盈的她竟瞬间变脸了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蔡少芬与张晋夫妻档刚刚替品牌活动站台，原先看似心情不错的两人被问到刘銮雄，一旁的张晋不知是巧合或尴尬，转头咳嗽。蔡少芬则接过问题，严肃说：“不要说这些问题啦。”秒回记者提问，和李嘉欣大方祝福态度落差大。随后秀恩爱狂魔蔡少芬高调晒出和老公亲嘴照，留言表示这是出自汤圆的手艺，是他指定的动作设计，信我们也是被逼的。网友纷纷表示，这一波狗粮我先吃为敬，这恩爱秀的给满分，看来他们丝毫没有受到之前采访的影响呢。祝幸福。